随着公司的全球业务范围不断扩大，Eurostar Diamond Traders 已将其成功的经验引入博茨瓦纳不断发展的经济和充满活力的文化。在1966年宣布独立后，博茨瓦纳当时困难的经济状况已被钻石业改变。Eurostar 所提供的400多份工作已成为当地就业及发展的重要来源。公司目前已经是非洲大陆上最大的钻石生产业雇主。作为行业的领导者， Eurostar 已经是精密尺寸钻石和理想切工八芯八件钻石的标准。公司于1978年在比利时成立，业务触角现已伸至全球。 Eurostar 将自主研发的尖端技术和技艺超凡的大师级钻石工匠相结合，利用其传统优势对行业进行再改造，屡创辉煌。由于公司不惜重金进行培训和技能传授，所以 Eurostar 能够持续生产无可比拟的高品质钻石。非洲朱瓦能钻石矿山位于克拉哈里沙漠的纳莱蒂河谷地区，被誉为钻石之乡的朱瓦能钻矿每年生产1300到1500万克拉钻石，是全球最富饶的钻石矿山。行业巨头 Botswana 对于能持有并经营朱瓦能钻矿倍感骄傲。该公司是博茨瓦纳政府与世界闻名的南非钻石公司 The Beers 的合资企业。Diamond Trading Company 简称 DTC 是 The Beers 集团下经营原石销售和分销的分公司，也是全球产值最高的钻石原石供应商。The Beers 员工为他们所居住和工作的社区做出长久贡献的承诺是公司理念的核心。每颗 Eurostar 钻石均已通过金伯利进程认证。整个 The Beers 公司家族、看货商及第三方联营公司都要遵守 The Beers 的最佳实践原则，这确保了所有钻石的无冲突性，并且均根据最严格的道德、法律、专业、社会和环境指标生产。尽管钻石从0.5到15克拉大小不一，博茨瓦纳4000平方米的工厂应付起来还是绰绰有余。这个宽敞的工作场所不仅具备加工各种大小的钻石所需的复杂技术，还为技艺精湛的团队提供了足够的空间，对 Eurostar 博茨瓦纳的标志性3U 八芯八件和公主式切割钻石进行抛光。这个高度专业的工作团队的生产效率要归功于 Eurostar 独特的招聘方法和持久的工作培训。 Eurostar 高效的培训计划旨在培养下一代钻石工匠，在指导当地管理团队的同时，还有来自公司中国从化工厂的专家传授技能。大部分新员工通过推荐加入 Eurostar， 有前途的应征者随后进行一系列熟练度测试，以评估他们的技能水平。新员工开始为期6个月的密集型培训计划，并有资格享受 Eurostar 员工的独特福利。内部自助餐厅提供免费午餐，员工还可以参加公司组织的许多社交活动。体育迷们可以在球场上运动，为 Eurostar 人才济济的足球队添砖加瓦。Eurostar 博茨瓦纳实质为该国对抗贫困奉献自己的力量，并已将注意力集中在 Gamadubo， 后者是当地一家照顾孤儿及高风险儿童的日托中心。Eurostar 与 Gamadubo 的志愿者合作，目前每天为100多名儿童提供膳食。文盲也是一个令人倍感担忧的问题。Eurostar 博茨瓦纳正在完善为孤儿院开办图书馆的计划，帮助 Gamadubo 的儿童一享难得的读书的乐趣。Eurostar 在博茨瓦纳的出现有助于将该国建设成为全球最现代化和拥有最先进技术的钻石生产中心之一，为博茨瓦纳人民提供就业及经济发展机会。Eurostar 坚定的承诺将同时造就一个公司和一个国家的未来，为博茨瓦纳引入该国历史上最大规模的工作技能传授和商业活动。